好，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您收听由原声教育推出的2014年播音主持艺术专业加试辅导课程的基础部分。这一节呢，我们来讲声音的弹性。第一个大问题呢，我们首先来说一下什么叫做声音的弹性。所谓声音的弹性啊，就是指我们在播音的时候，你的声音能不能够适应你的思想感情的变化，你的声音能不能为这个稿件的内容所服务。那如果概念性的说，就是声音弹性就是指播音的时候，声音形式对人们变化着的思想感情的适应能力。那么这个适应能力表现在哪些方面呢？也就是声音随感情变化而来的伸缩性和可变性。好，这是第一个问题。也就是说，你用声音能不能够表现出感情的变化。比如说，有的时候我们要表现大气，有的时候我们要表现细腻，有的时候我们要表现明亮，有的时候我们要表现失落。你的声音能不能做到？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我们要说一下声音弹性怎么表现出来？怎么就叫有弹性呢？弹性都包括什么呢？我们大致从这样几个方面解读一下这个声音弹性的表现。第一个就是声音的可变性。你这个声音能不能我要高的时候高，要低的时候低，要强的时候强，弱的时候弱，明的时候明，暗的时候暗。声音不能是单一的，指一种直线的、单调的、枯燥的、僵硬的这种表现形式，它是不能够满足我们播音主持艺术专业对稿件表达的需求的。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我们声音变化呀，要呈现出对比来啊，也就是说声音变化要有对比性。第一个是可变性，第二个是对比性。对比，也就是说要强的时候，它得是在弱的衬托之下表现出来的。所以声音的变化是在对比当中体现的啊，这一点要注意。第三个，要有层次性。你比如说都是强，那它还分强、比较强、最强、很强、极强，就是让它表现出层次来。这是第三点，要呈现出层次性。第四个，我们的声音的弹性的变化呀，它不是单纯的某一项形式的对比，而是这些形式综合的运用。你比如说，它不可能是单纯的高和低的对比，强和弱的对比，虚和实的对比，而是把它在一篇稿件当中综合的运用起来，这样我们的声音形象才会变得丰富多彩。因为什么？因为人的思想感情的运动，它是多层次的，是有变化的，所以这就要求你的声音要能为思想感情服务，那声音自然也需要呈现出多种多样的变化了。这是第二个问题，我们主要讲了4点。第一个是可变性，第二个是对比性，第三个是层次性，第四个是复合性。对这几个概念需要大家进行理解。第三个我们要说的是声音弹性的获得，怎么样能够获得呢？这里边我们要强调一个前提，就是思想感情的运动。思想感情的运动和声音的可控，这2点要注意。我们的声音弹性的获得是为了感情而服务的，是为了表现感情而服务的，所以呢，一定是感情先发生变化了，你用声音来表现这种感情，所以思想感情是运动的，是前提。第二个，声音是可控的，也是前提。你的声音完全失去控制，那这种声音不叫弹性，而叫嘶喊。你不能控制了，那这个声音失去弹性了。你比如说像一根弹簧一样，
你如果把它抻直了，它就变成铁丝了，这就谈不上控制了。好，那么我们细化一下。第一个，声音弹性的获得要以文字稿件的内容为依据，也就是说，你要准确的把握这个稿件说了什么事儿，它激发出你的情感变化了，这是你获得有弹性的声音的依据。也就是说，你不能为了声音有弹性而有弹性，一定要有依据，有基础。好，那么下面我们就说基础是什么？基础是你对声音控制的能力是基础。如果你对你的声音口腔控制不到位，气息控制不到位等等，共鸣控制根本都不知道什么是，那你还谈什么声音的弹性呢？所以你对科学用声的这种能力，对自己声音的了解和控制的能力，是获得声音弹性的基础。那么什么才是弹性呢？那就是分寸的把握是声音弹性的保障。这里为什么这样说？刚才举了那个例子了，你如果这个声音已经不受你控制了，你分寸过了，那就不仅是滑稽了，而且控制不了的声音还谈什么弹性呢？所以失去了保障这个声音失去了保障，也就是说你没把握好分寸，谈不上弹性了。所以我们归纳出了这样的3句话，叫内容是依据，能力是基础，分寸是保障。好，我们来说第4点，也是声音弹性当中最重要的一点。我们如果想获得声音的弹性，必须要增强我们声音的伸缩性和可变性。什么叫伸缩？音域的伸缩，声音的变化。同时呢，还要加强声音的单向对比的训练。注意，前面我们谈了声音的弹性，它是一个复合性的综合性的表现形式，但是我们要通过单向的训练来达到它伸缩性和可变性的这个要求。那么这里边单向大致我们可以把它分成高低的训练、强弱的训练、虚实的训练、快慢的训练、松紧的训练。你只有掌握了这些单向的训练，你在一篇稿件当中才能把它综合的运用。综合运用之后，我们的整体感觉它就是丰富的了，就是变化的了。所以还是强调本质的东西，你这个变化就是为了表现内容。如果和表现内容没有关系，你这个变化就是没有意义的变化，你这个变化就是徒劳，就是哗众取宠的变化。好，第一项我们来看一下高低的对比的训练。那么我们先来看第一句话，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那么这个我们就要表现出大山的高大和急流的湍急。这句话我们用比较高的气势来读一下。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那你在读这句话的时候，你还是要体会一下对面是什么感觉，脚下是什么感觉。你读的时候好像急流也在你的对面一样，应该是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这样表现出来。来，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急吗？这急流急吗？不急没听出急来呀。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营造那种比较紧迫的急流的感觉。再来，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
这个大山把它发实了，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来，再来。对面是高耸入云的大山，脚下是波涛汹涌的急流。这个波涛汹涌表现的还不够啊。好，我们来看第二句，它轻轻扇动翅膀飞起来，越飞越高，越飞越高。这个里边给几个提示，一个是轻轻，一个是越飞越高和越飞越高，这两个越飞越高要有对比。来，你试一下。它轻轻扇动翅膀飞起来，越飞越高，越飞越高。这个基本表现出来了，这个比第一句表现得好。它轻轻扇动翅膀飞起来，越飞越高，越飞越高。这样来表现。来，你再来一遍。它轻轻扇动翅膀飞起来，越飞越高，越飞越高。好，我们来看第二个单项练习，就是强和弱的对比。我们来看第一句话，他暗暗下定决心，我绝不能那样做。你看看他哪里是强，哪里是弱，要对比出来。来，读。他暗暗下定决心，我绝不能那样做。对比啊，听啊，他暗暗下定决心，我绝不能那样做。你看这个一强，你的嘴上的劲儿就得增加。他暗暗下定决心，我绝不能那样做。你看这两句就是一个强一个弱的对比。来试一下。他暗暗下定决心，我绝不能那样做。我绝不能把这个绝不能绝字嘴上的劲儿要增加，要不然表现不出他那个下决心那个坚定的那个感觉。再来。他暗暗下定决心，我绝不能那样做。好一点。好，我们来看第二句，第一锤打下来，他的双手感到有些震动，第二锤震得他虎口发麻，第三锤打下来，他整个身子都弹起来。这个三重一定要表现出一重比一重更有力更强的那种感觉。来，你试一下。第一锤打下来，他的双手感到有些震动，第二锤震得他虎口发麻，第三锤打下来，他整个身子都弹了起来。不错。这三层表现的比较有对比了，一层比一层强。第一锤打下来，他的双手感到有些震动，第二锤震得他虎口发麻，第三锤打下来，他整个身子都弹了起来。这种表现刚才你表现的也不错。好，我们来看第三个虚和实的对比。我们来看第一句话，我轻轻地问他，大夫来过了吗？我轻轻地问，大夫来过了吗？你怎么表现？来试一下。我轻轻地问，大夫来过了吗？这句话呀，其实是从这个小桔灯里边抽出来的是冰心在问那个小女孩。我轻轻地问他，大夫来过了吗？大夫来过了吗？不是大夫来过了吗？来没来过呀？他要问的是这个。来，再来一遍。我轻轻地问，大夫来过了吗？对，为什么要这个表现的比较虚呢？因为他旁边有病人，是吧？我们练虚练轻就是要想象旁边好像有人在睡觉一样说话，所以不能特别大声。好，我们来看下面这句，这些树有的笔挺，
像威武雄壮的战士，有的端庄像文静的书生，有的婀娜多姿像是天上的仙女。哎，你看这里战士是什么形象，书生是什么形象，仙女是什么形象啊？要把它们都体现出来。来读一下，这些树有的笔挺，像威武雄壮的战士，有的端庄像文静的书生，有的婀娜多姿像是天上的仙女。你看啊，这个你表现的就太单一了啊！这些树有的笔挺，你看那笔挺，你这个语言呢一出来就给人一种笔直的感觉，笔挺像威武雄壮的战士。你要表现有力的时候，你的口腔也应该是有力的。有的端庄像文静的书生，有的婀娜多姿像是天上的仙女。你看仙女和战士，笔挺和婀娜多姿，你看我们表现的一样吗？不一样。好，你再试一遍。这些树有的笔挺，像威武雄壮的战士，有的端庄像文静的书生，有的婀娜多姿像是天上的仙女。好啊，我们来看下边的。记得是春季雾茫天，我正在蓬莱阁后面捡一种鹅卵石，听见有人喊出海市了啊。那这个里边你看它先是雾蒙天，那表现雾你应该用虚还是用实？捡一种鹅卵石是一种动作，然后有人在喊出海市了，你这个喊它是用虚还是用实？你想一下，出海市了的这种喊和这个着火了的喊是不是一样？抢劫了的喊是不是一样？这个海市是海市蜃楼的意思。来，你表现一下。记得是春季雾蒙天，我正在蓬莱阁后面捡一种鹅卵石，听见有人喊出海市啦。还基本算到位。记得是春季雾蒙天，我正在蓬莱阁后面捡一种鹅卵石，听见有人喊出海市啦。你那个有点像叫卖啊，但是基本可以。好，我们来看第4个变化是快与慢的变化。他匆匆跑上楼，用力拉开房门，只见孩子正在床上甜睡着，他的一颗心才算有了着落。这里读着落。好，你来表现一下。匆匆跑上楼是什么感觉？然后用力拉开门，是什么感觉？用力的感觉。孩子，看到孩子睡着了是一种什么感觉？然后他的心稳定下来了，有了着落又是什么感觉？努力的把它表现一下。来，预备，开始。他匆匆跑上楼，用力拉开房门，只见孩子正在床上甜睡着，他的一颗心才算有了着落。你看这个地方有一点设计会不会好一点？他匆匆跑上楼，用力拉开房门，只见孩子正在床上甜睡着，他的一颗心才算有了着落，是吧？这个地方你给他一个眼睛看的过程，来试一下。他匆匆跑上楼，用力拉开房门，只见的孩子正在床上甜睡着，他的一颗心才算有了着落。你看是不是这样把动作情境就都表现出来了，是吧？好，我们来看第5个松和紧。
那么第一句话，各位听众，下面播送新华社消息。注意，这个很多人把它播错啊，新华社消息，不是新华社消息，新华社哪个社啊？新华社消息还是路透社消息？来，用一种新闻的感觉把它播一下。各位听众，下面播送新华社消息。那这个肯定是比较紧，是吧？各位听众，下面播送新华社消息。啊，是这种感觉。好，我们来看下一句。听众朋友，今天我们来谈一个轻松的话题。那和新闻相比，它肯定是比较松快的啊，它肯定是比较松一点的，轻松嘛。来试一下。听众朋友，今天我们来谈一个轻松的话题。哎，这个对象感再强一点。听众朋友，今天我们来谈一个轻松的话题。来，再试一遍。听众朋友，今天我们来谈一个轻松的话题。好，我们来看下面这句话。他绷着脸说，你这样做是违反纪律的。注意这个里啊，注意这里那个第二个字读绷，它是个多音字啊，它不读绷着脸啊，但是它读绷带的绷。好，来试一下。他绷着脸说，你这样做是违反纪律的。他绷着脸说，你这样做是违反纪律的。来，再来一遍。他绷着脸说，你这样做是违反纪律的。哎，你看，这个就表现出来了。好了，那么我们还是重复之前强调的一个知识点，就是声音的弹性啊，它是多要素综合的对比训练，而不是单一的。单一的声音要素的对比呢，是我们单项训练的时候啊，在一个句子当中可能表现的比较明显，但是呢，在段落之间，在篇章之间，往往就需要多种声音要素综合来表现了。那么这里边，我们给同学们选了一个综合训练的相对长一点的材料，是《长江之歌》，也就是话说长江和再说长江的主题曲。这里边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给同学们说一下。你把它给我来一下。你从雪山走来，春潮是你的风采，你向东海奔去，惊涛是你的气概。你用甘甜的乳汁哺育各族儿女，你用健美的臂膀挽起高山大海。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停，这个地方前面表现的都挺好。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下面又有对比了，赞美，下面是我们依恋了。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是这种感觉，来试一下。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这个依恋长江，那个依恋依靠它啊，喜爱着它那种感觉。我们依恋长江，你看这里边它不就是和赞美长江形成虚实强弱高低的对比了吗？来再试一下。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
不错。好，我们往下读。你从远古走来，预备走。你从远古走来，巨浪荡涤着尘埃，你向未来奔去，涛声这个里边回荡在就应该有一些快慢的对比运用上。你从远古走来，巨浪荡涤着尘埃，你向未来奔去，涛声回荡在天外。你用纯洁的清流灌溉花的国土，你用磅礴的力量推动新的时代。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啊！长江啊，长江，把对长江的那种喜爱，浓浓的化作你的声音呐，这种感觉才是对的。你前面表现的有点太淡了，来，再试一下。你从远古走来，巨浪荡涤着尘埃，你向未来奔去，涛声回荡在天外。这个地方要有实声了，这个地方要用实声了。你看它节奏感很强，噔噔噔噔噔噔。你从远古走来，巨浪荡涤着尘埃，你向未来奔去，涛声回荡在天外。这要用实声，不要一到用尽的地方就收着，就省着，这样你表现太单一了，就给人一种你表现力不强。该实的地方实，该虚的地方虚，你不能总用虚来表现实，但是那确实是一种表现手法，但是不能总用啊。节奏感强一点。巨浪荡涤着尘埃，你从远古走来，巨浪，预备起。你从远古走来，巨浪荡涤着尘埃，你向未来奔去，涛声回荡在天外。你用纯洁的清流灌溉花的国度，你用磅礴的力量推动新的时代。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啊，长江啊，长江。你这个声音的弹性为什么得训练呢？就是该使劲的时候使不上劲儿，这是因为什么？这是第二点，对吧？咱们讲了三点。第二点就是能力是基础，你没有这个对声音控制的能力，所以一到该吃劲儿的时候就吃不上了啊。那我给你读一下啊，长江之歌。你从雪山走来，春潮是你的风采，你向东海奔去，惊涛是你的气概。你用甘甜的乳汁哺育各族儿女，你用健美的臂膀挽起高山大海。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你从远古走来，巨浪荡涤着尘埃，你向未来奔去，涛声回荡在天外。你用纯洁的清流灌溉花的国土，
你用磅礴的力量推动新的时代。我们赞美长江，你是无穷的源泉。我们依恋长江，你有母亲的情怀。啊，长江啊，长江。在一个作品当中，尤其是在舞台朗诵的时候，要表现出它的各种弹性啊，各种对比，这才能塑造我们声音的弹性。好了，这个呢不是一下就能掌握的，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都说了什么。第一个，我们说了什么是声音的弹性，你简单理解就是你的声音要能随着思想感情的变化而体现出它的伸缩性和可变性。第二个，我们说了声音弹性怎么表现，讲了4个性，第一个是可变性，第二个是对比性，第三个是层次性，第4个是复合性。第3个，我们讲了怎么样获得声音的弹性，它的前提是思想感情要运动，声音要可控。然后我们把它细化了3点，内容是依据，能力是基础，分寸是保障。第4个大问题，我们讲了单项练习，单项练习大致分为高低、强弱、虚实、快慢和松紧。第5个大问题，我们说了它还是综合的训练，我们用再说长江给大家做了例子，这是这节课主要讲的内容。好了，同学们，这节课我们说到这里，再见。好了，结束。